一起生活练习吧，我是丽丽。今天想要看的书是三浦紫苑的小说《那神去村》。这部小说有改编成森林系电影。书的简介写着：为什么要上学？为什么要努力？带着你的苦恼走进神去村吧。在这个地图上找不到的神秘所在，蕴藏着不可思议的生的力量。利用上班前的空档，阅读了第一章，名叫宇喜的男人。这本书以主角的日记形态叙述，前头主角还很一本正经的设定。虽然我不知道往后在这里的生活是否顺利，总之我决定动笔写看看。宇喜家那台积满灰尘的电脑，接上电源后还可以使用，只可惜没接网路。宇喜家用的是黑色转盘电话。我来到神去村后，第一次看见实物，而且所有的房间都没有网路线的接座。真搞不懂他们为什么要买电脑，是基于好奇心吗？一定是买回来之后，觉得看说明书太麻烦，就把电脑搁在一旁了。至于宇喜又是哪号人物，我有机会再跟各位解释。实际上，我无意分享这份稿子，但我会假装有读者在读和写下去，所以各位切记，神去的村民一开口都是神去话，这听起来不是挺像一回事的吗？算了，好像没什么了不起。总之，我打算随心所欲地把这一年所发生的事情写下来，请各位带着轻松的心情读下去。哪里来的各位啊？书中一开始有点用倒叙法，讲述他在神去村看到的一些事物，最后才带出他为什么会来到神去村。作者用这样有趣的口吻来消除我们和主角之间的隔阂，也可以了解到主角的个性其实是非常的活泼有趣的。看得正专注，就被提醒上班的铃声打断。晚上下班后，继续看第一章节。作者还处在非自愿参与林业工作的抗拒心态，借由未来自己担忧工作的责任感，来反衬现在只想逃离工作的自己。从事林业工作后，即使看到树木无法承受积雪的重量而断掉，也只能接受这样的事实。每一棵树皆无法按计划生长，遭受雪折的树是生命。然而，为了防止树枝折断，尽心尽力地为树木祈雪的人也是生命。虽然树木不会动，也不会叫，但它确实地生长着。我来到神去1年，总算能体会到这份工作就是用漫长的岁月和这些树木打交道。第一章节很快就看完了。至于宇喜是谁？他是带领主角从事林业工作的前辈，也是主角寄宿的家庭。今天是家族约定好的祭拜日，我是每次的家庭代表者。前天和妈妈谈到要准备贡品时，没想到
原来时间已经这么近了，只好早上赴约前临时抱佛脚的采买。看到这样子处理，不禁捏一把冷汗。借由烧香拜拜的过程，简单的寒暄之后就回来了。回来后还有一点时间，切了3颗美国香吉士，很香甜。回到家安顿好后，继续看神去村的故事。第2章，神去的神明。渐入佳境的主角觉得自己越来越融入神去村了。虽然我嘴上说不喜欢，但其实已经渐渐走上了领悟这条路。难以想象初来乍到时，我竟然试图逃跑。在阅读中感受到主角对神去村的认同与喜爱，当然也夹杂着一些吐槽。我在神去村生活了1年，如果有人问我最喜欢哪个季节，我会回答是春天。冬天要骑雪，夏天虽然快乐，但工作很繁重。秋天是美食季节，枫叶也很赏心悦目，但有奇怪的庙会。关于庙会，改天有机会再说。作者很会用主角来卖关子，吊着我们的好奇心。这篇提到很多林业工作的细节，还有工作间的插科打诨，直到神隐事件突发。主角工作地的东家儿子突然失踪，大家怀疑是被神隐了而七嘴八舌，只有主角状况外。我第一次明白，在神去村，我终究是个外人。即使我和青衣哥他们一起流着汗在山上工作，也无法融入这些从小在村里土生土长的人之中。所幸一起工作的伙伴让主角安心不少。青衣说，平野勇气是神去村的一份子，神去的神明有什么理由拒绝他？于是这场寻找被神隐的山太之旅，主角体验了魔幻时刻。这就是山的魔力吗？就连野蛮人鱼喜也变得虔诚。我终于可以理解进入神域之前要晋升的理由了。深山的这种奇妙难以用理智和在平地上的常识来解释，令我有点害怕，但也同时感受到乐趣。杂乱的部分和某种力量堆砌出井然有序的部分，复杂的交织在一起。那是我第一次接触到神去村根源的瞬间。严叔小时候也有遇到神隐，但是他说，不管有没有遇过神隐，山都很可怕。我之前在山上工作时，曾经因为突然变天，差点遇难。但我从来没有想过不再上山，因为受到了山神的祝福，所以活着要上山，死也要死在山上，是天经地义的事。结束慌乱的寻找山太之旅，神去村1年1度赏樱大会在即，林业的大家为上山不易的老幼建造一条赏樱步道。欣赏到枝头站满了无数白色的重瓣樱花，远远望去，仿佛神奇的霞雾。当然也少不了情窦初开的新阳奶奶。
早上起床后阅读第3章，夏天是热情的。转眼来到夏天，夏天的景色是活泼的祭典，也是了解习俗与神将的日子，还有持续发生的恋爱烦恼。也透过作者的文字，了解人与自然的互动其实可以很简单。基本上，人类和动物生活在各自的地盘，互不干扰。山上的资源很丰富，让人类和动物都能够各据自己的地盘。也有看到环保观念的落差。当严叔说大都市的人都以为种树就是环保时，我在心里想，难道不是吗？随后就看到他的解释。大家都说森林会增加氧气量，但树也有生命，会呼吸，当然也会释放二氧化碳。所以不能因为人类的喜好到处种树，就以为可以高枕无忧。重要的是永续循环。如果搁在一旁不养护，根本不算爱自然。必须协助森林自然的循环，维持良好林况，才是真正的爱自然。昨天和久不见的同学聊天，又重新燃起想要控制饮食热量。准备午餐时，看到冰箱的纸条提醒，在蒸馒头的时候查看了一下热量，不禁吓到，吃2个馒头，1天的热量就快去掉了。不然明天再开始吧，我的减肥计划。一直有在合作的面包店，最近要做母亲节的插画海报。今天中午才出门上班，理所当然的回到家，已经9点多快10点了。随手整理一下台面，稍微看一下轻松的小说，今天一天就这样结束吧。点精油的例行公事，选用复方精油力量。姐姐今天和朋友有约，我去火车站载她。小聊的空档，顺便画一下画。因为放在家里不太会撕的日历，去年说不想再购买，但是带到公司分享后广受好评，便延续了这个仪式感。第4章，燃烧的山。标题我以为就是一个意境的形容，没想到真的是燃烧的山。季节来到秋天，主角一行人在山里做着打枝的工作。我比之前更有经验了，不会再说好不容易长出的树枝砍掉太可惜了这种话。想要木材上没有树节，打枝是十分重要的工作。砍除多余的树枝，可以避免养分分散，也可以使所有树木都可以照到阳光，更可以将山林大火控制在最小范围。一旦发生森林大火，几十年的心血就泡汤了。严叔说，勇气，你要小心火烛，也要做好森林的养护工作，要彻底做好这2件事。山林人绝对不能忘记是向山上的神明借土地。这样的对话仿佛就是在立 flag， 因为镇上的居民去森林采菇，不小心乱丢烟蒂，造成小学后山的大火。眼前是一片烧焦的森林，斜坡上零零星星，杉树烧成了一根根黑色柱子。
小学后山的西半侧斜坡，有一半都被烧光了，500棵杉木付之一炬。起火3个半小时后，才终于扑灭火势。森林大火无情的屠戮，这场震撼教育让主角沮丧好几天，直到村里48年一次的打山之神祭典活动开始。宇喜被选为牧徒，并且完成得很好。主角认为宇喜兼具领悟能力、视性和直觉，是领悟的天才。像他这样的人，生在神去村，热爱山林的性格，根本是上天创造的一个奇迹。神去的神明调种了宇喜，准许他砍伐、养护山林，将山、森林和生长在那里的所有动植物的生命都托付给宇喜。宇喜得到了神去神明的宠爱。发倒千年山的宇喜，浑身绽发出神圣的光芒，让人不由得有如此的感受。在主角眼里，这个村落的大祭典有很多莫名其妙的祭典前活动，硬着头皮一一体验。所谓村民的本性，就是拿精神和破坏性。我在那场祭典中吃尽了苦头。那是我有生以来第一次发自内心的以为自己活不下去了。完成森林救火的任务与山林版云霄飞车的巨木下山仪式，主角顺利地融入了神去村，也感悟领悟工作必须花费多年的岁月培育树木，如果不具有可以承受任何风雪的悠然性格，根本无法胜任山林人的工作。持续的饮食控制计划，第一餐只能留给午餐。喝着红茶来阅读最终章，神去那的每一天。最后不忘开头的设定，谢谢各位发挥耐心看完了。其实我打在电脑里的这些内容根本不会给任何人看，这是我的秘密。但是我在落笔时想到可能会有人看，顿觉灵感有如神助。随着主角写了1年的神去村生活记录，故事也来到了尾声。我们从日记中窥见淳朴且亲近自然的生活，从抗拒到决定留下。其实主角的性格真的很好，虽然会发出都市人的惊吓尖叫，仍然会努力地完成交办的工作。他也很有阿 Q 精神。我正在脚踏实地地执行一项计划，让直记了解我的优点。我每天都努力工作，立志成为一个山林高手。在山上积雪之前，我每天打枝，协助搬运完全干燥的木材。山上积雪之后，我忙着骑雪，用稻草覆盖种在农田的杉树苗木的树根，每天都有忙不完的工作。以前还以为当季节变化时，林务工作都是重复相同的作业。经过1年的磨练后，我终于逐渐了解，其实不是这样。山上每天都展现出不同的表情，树木每一秒都在成长或是衰弱。或许只是很微小的变化，如果错过这些细微的部分，就绝对种不出好树，也无法让山林维持完全的状态。看着宇喜、晴一哥、三郎老爹和严叔的日常工作，我体会到这一点。在山上发现微小的变化是一件快乐的事情，就好像我渐渐发现直记对我展露笑容的次数增加时，也快乐得不得了。神去村的村民每天说着那，和山、河、树为伍，和昆虫、鸟儿、野兽和神明这些神去村所有的生物一起快乐疯狂地过日子。
有兴趣的话，来神剧村走走吧，随时都竭诚欢迎。这是一本短篇的小说，全文页数不到300页。如果利用一个固定的时间阅读，大概需要2到3个小时。谢谢你们陪丽丽阅读完一本书，我们下次见。